鸡爪和酸辣粉都是我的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儿子又发闹毛病了。还好儿媳妇刘又齁瘦，这回可得好好支持儿子。哎，儿媳妇上来。来了，妈，咋又扣上了呢？今天二选一，儿子你先选。这扣都扣住了，肯定选这个呀。还是我大儿子聪明啊。哎呀，鸡爪子、酸辣粉。哇。我看我这里是啥？等一下，等会儿吃完你再吃。啊，那行吧。嗯，儿子，你慢慢吃啊。嗯，他那里面啥都没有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，等会儿我教你个鸡爪子新吃法。不用，我自己会。啊、不对呀、啊。这鸡爪子是我新买的呀，我还没吃呢。这个鸡爪又直 Q 弹，有嚼劲。偷偷吃一根，这鸡爪也太好吃了。来，谁有吃一口？我这里可是有惊喜的。再来一根。吃一根得了呗。现在鸡爪多贵，不知道啊。这哪儿贵了？现在都大降价了。姐妹们，我们这次吃的这个鸡爪子呀，真的特别的好吃啊！你看，每个个头啊都很大啊，都是这种整只的，没有边角废料啊，吃到嘴里啊是 QQ 弹弹的，还没有腥味啊。你看看，这一罐啊，到手是整整的两斤爪啊，分量这么的大啊！你现在在外面买是不是39.9一斤，59.9两斤啊？他这个直接34.9啊，到手整整的两斤装啊，这是他家的大活动啊，看看满满当当的呀，这么老多啊，而且呀他家的固体物含量啊大于等于60%啊，加量不加价啊，真的是赶紧抓紧时间去囤吧。你快点吃，你吃完我好吃。你吃吧，我也不想你。你那边好吃的让我拿上来。行，那我吃吧。你吃呗，鸡爪白我呢。哇！小龙虾，给我一个。哎呀，别吃！今儿你吃火鸡面，我吃南瓜。不对，我吃南瓜。我吃南瓜。吃南瓜。哎呀妈！你们肯定尝好吃的了。那我吃这个啦。这也闻不出啥味呀。也不知道里面是啥好吃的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要不我看看。哎呀，还不让看，他吃的也太香了，这谁顶得住啊？你吃两个吧，吃两个，我吃好一遍，蛋也给我。不管了，先吃上东西再说。这来口煎蛋，再来口面，这可太过瘾了。爽！又一个煎蛋，我就说你没安好心吧。我没安好心，这火鸡面还是我特意给你买的呢，5包才8.9。啊，这么便宜啊！姐妹们啊，我们今天吃的这个火鸡面真的太适合学生党了啊！到手5大包，看看才8.9，而且呀，它有5个口味，有火鸡面、榴莲火鸡面、芝士火鸡面，我最喜欢吃的就是这个味道，韩式炸酱面、咸蛋黄拌面，5个口味都好吃。它是那种韩式粗拉面啊，是我特别喜欢吃的那个甜辣口。你看看啊，每一个面上啊都裹满了酱汁啊，真的特别的好吃啊。如果你经常不知道吃什么的话，一定要囤一份这个啊，1周5天都不带重样的。你吃吧，吃完了。啊，那个我等会儿吃。你看，哎，你别，啥也没有啊！这是什么呀？就你的智商啊，刷碗吧！来来来，儿子，你吃大份的，我就吃小份的。你可快拉倒吧！拿我当猪羔子呢？要吃那么多、啊？儿子，这里可有惊喜呀、啊！惊喜、哎？那我就把惊喜给吃了。这回没啊？啊，真香、儿子，你确定不吃这大份的？鸡蛋。
了吧？又一个。这回真是赚大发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好吃，好吃！你不吃大份的，我就爱吃小份的。这样吧，之前啊，我们囤这个鸡汤米线啊，19.9四桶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很划算了。现在厂家破价冲销量啊，给你们看看，14.9就给你发这样的整整8大桶啊！哎呦我，这一桶合下来，看看，这一桶合下来才1块多呀，真的也太划算了。他这个汤底啊，是用那个老母鸡汤打的底，看看，很浓的老母鸡汤啊，你吃到嘴里啊，就是那种很鲜的鸡汤味儿，然后再配上 Q 弹的米线啊，哎呦，老好吃了啊！而且啥，它是不辣的啊，米线也是非油炸的，对于不喜欢吃辣的啊，简直太爱了呀！东西啊，给你放在下方吃了，喜欢的赶紧囤，哇！儿子，哎呀，吃吧，儿子，哎呀，我得吃肉了，拿啊！哎呀，还猪蹄儿！哎呀，今天儿子吃好吃的，儿子你们吃火锅吧。儿子，我再请你做两个菜。我妈还是对我，还是我亲妈妈。先来一串。这串怎么是空的？什么也没有啊！儿子，全都是空的。都是空的呀！让他吃空气去吧，我来吃自热火锅。我吃火锅，管他呢，我就要吃好了。刚才还说妈对你好呢，现在又来抢我的火锅吃，一天天就知道欺负我。辣呀！是啊，这是正宗的牛油锅底，当然辣了。哎，你也吃不了，你再给我点呗，一起吃。真不想搭理他。这川粉也太香了，烦死了一天天的，小气，这辣太上头了，越吃越上瘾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里面蔬菜川粉都是自带的，看着它吃的可真香啊，就知道自己吃。吃他这个粉了，麦片粉 ，QQ 啥啥的，真好吃。妈，家人们，给大家推荐一款正宗的重庆自热火锅啊，它是牛油锅底的，里面啊自带川粉包和蔬菜包，这样一盒啊，在外面要15到20块钱，今天在我这儿，我给你2盒，再加2盒，再加3盒，一共到手啊是39.9，合着一盒啊只要5块鸡，真的特别划算啊！你囤在家里呀、啊，囤在办公室里呀、啊，都是可以的。吃完之后啊，也不用刷锅，也不用刷碗了，真的特别的方便啊！我给姐妹们放在视频下方小黄车了，喜欢的话多去囤几单吧。5.7一盒确实很划算。儿子，你咋吃火锅了呢？我给你好吃的咋不吃呢？啥好吃的呀？啥也没有。你看看，